板，要条都切出来了。15。听到价格后，默默只拿起2串。天气的花肉、鱿鱼、毛肚、黄蚝、牛肉啊，没素菜啊，老板。没搞不赢的。这里面有我的钥匙嘎。在哪呢？哎，哪个对不对苦？这张全是我们的嘎。这撒的是生羊头吗？85。帮我们再拿个2个嘛，老板。好大一串，给大家表演一个到背部上，一个卷铺盖走人。小烧烤也要吃15块1串的腰片，你们觉得贵吗？